什麼时候發消息罵他了？我警告你，我身為公司老闆，你雖然是我的未婚妻，但我請你不要因為嫉妒而惹怒我的員工。我從來都沒有罵過他，明明是他在挑釁我。還敢狡辯？你有欺負他這個閒工夫，還不如好好想想新季度產品規劃。你在工位上玩手機，這是你工作態度嗎？這是你身為領導對員工的表率嗎？都這麼晚，我才吃今天的第一頓飯，難道我連吃飯休息的時間都不能看看手機嗎？孟秋云，你眼裡還有沒有我這個老闆？你還敢對我吼？你在家裡愛怎麼吼沒關係，這裡是公司，不是你胡鬧的地方。你少在這裝聾作啞，明天是新產品的發布會，這關係到公司能拉多少投資，你最好別給我掉鏈子，否則就算你是我未婚妻，我也一樣会被辭退。为了下個季度的新品發布會，我連續加班1個月。這一周我更是忙到一天只吃1頓飯，而你呢，明明知道明天是新品發布會，而今天卻在陪別的女人逛街、吃飯、購物，給她買什麼保時捷911，愛馬仕的新品包包。我倒想問問你，你真的知道明天的新品發布會有多重要嗎？你為公司設置新服飾那是你的事，我為公司獎勵我的員工那是我的事。孟秋云，你不覺得你現在樣子很可憐嗎？你不就是因為8周年紀念日我沒有陪你嗎？至於生這麼大的脾氣嗎？一個愛馬仕包包而已，明天自己去買啊！我知道，明天是新品發布會，你有壓力，可是你已經是成年人了，你應該學會怎麼樣處理自己的壓力和情緒。僅此一次，下不為例。秋云，你什麼意思？接下你還敢對我發脾氣？不需要你可。好啊，你如果不是我的未婚妻，就憑你現在的工作能力，你可以在短時間之內做到設計總監這個位置嗎？你是不是覺得自己就行了？翅膀硬了是不是？孫總吩咐我的，我辦好了，馬上給你送到家。好，還是你懂事。我告訴你，我記得今天是我們8周年的紀念日，我和姐一起逛街也是專門替你挑禮物，而且姐已經把禮物送到家了。我去接她。脾氣越來越大了，一點女人味都沒有。給我買禮物？孙总，你对人家也太好了，100多万的包說買就買。哎，孟姐姐，你怎麼還吃這個呀？這多不衛生啊！萬一把什麼病傳染給了孫總，那可怎麼辦呀？我吃什麼要你管嗎？再說了，這個烤紅薯應該比你乾淨。孟姐姐，你對人家那麼兇幹嘛呀？是不是我做錯什麼了？孟姐姐，對不起，你別生氣了吧。孟秋云，你說什麼兇？姐那是關心我。你呢，只在乎自己，根本就沒關心過我。你把我這個未婚夫到底放在什麼位置？那你心裡有我這個未婚妻嗎？夠了，你不就是嫉妒姐？嫉妒我給她買車買包，但是我告訴你，你的禮物我早就給你準備好了，不就是一輛車嗎？我也送你一輛。這下你該滿意了吧？不過你得謝謝杰伊，因為這輛車是他專門替我給你買的。你給他買幾百萬的保時捷，給我買幾千塊的電動車，我不需要。孟秋怡，你該知足了。我送你電動車也是為了你好，你也不看看自己幾斤幾兩啊？就憑你那爛技術，也配開4個輪子的車？你什麼意思？你是聽不懂人話嗎？我說你是馬路殺手，自己想死別帶着別人。馬路殺手是你吧？不知道是誰前2天剛撞上綠化帶。孟姐姐，你怎麼能這樣說孫總呢？孫總是因為這2天太忙了，
所以才不小心撞上的。你非但不安慰他，你还讽刺。你闭嘴！这里没你说话的。孟秋云敢凶杰一，你知不知道他为公司付出了多少？我为了公司累到出车祸，杰一为了公司每天努力直播带货，我奖勵他那是他应得的。孙总，每天这么努力的直播，不是为了要奖勵的，我只是想帮你分忧。孟秋云，你应该多向杰一好好学习学习。他为了吸取更多的流量，每天在空闲的时间去练武，而你呢，只知道讓我买这买那，我还骂他脾气，我就不明白了。你比他大那么多的年纪，怎么还没他懂事？还有，现在公司资金周转困难，我又花錢給你買輛新車，你還不滿意，未免太過貪心了。我貪心？你給他花幾百萬，給我花幾千塊，到底是誰貪心？算了，我不在乎了。你的公司……孟姐姐，別再跟孫總發脾氣了吧。你要是想發火的話，你就跟我發火吧。杰一，憑什麼給他道歉？他也配？我告訴你，如果你再敢欺負杰一，別怪我對你不客氣。像你這種小肚雞腸的女人，我還真是第一次見。再說了，你也不看看自己什麼樣子，跟黃臉婆有什麼區別？也不好好打扮打扮，不知道的還以為是中年老太婆。哼，再看看杰一，前凸後翹的溫柔可人，我真是受夠你了。難道你不知道我變成這樣是因為誰嗎？我每天為公司付出多少，我就差把公司當家了。行，幹了。好啊，你可對我擺臉色，我告訴你，一輩子都不如杰一。好啊，真是牛啊，有本事一輩子別回。媽媽，我好想你啊！媽媽，這可是我手撕專門為你設計的裙子，上面的每一針都是我親自縫的。怎麼樣，喜不喜歡？喜歡，特別喜歡。女兒設計的是世界上最棒的，你也是最棒的模特。媽媽，你看，不行。那件裙子還在他家，所有的東西我都可以不要，但我必須得拿回那件裙子。孟秋云，我就知道你會回來求我，你敢無視我？誰給你的膽子？讓開！我告訴你，這是我的房子，如果你還想繼續住下去，就跪下向我跟杰一道歉，或許我還可以原諒你。繼續住下去，繼續看你們這對狗男女在我面前演戲嗎？對不起，我不想惡心我自己。你說什麼？讓開！我只想拿回我的東西。孟姐姐，你罵我可以，但是你不要罵孫總。孫總也是因為最近壓力太大了，所以我才……閉嘴！你們兩個沒必要在我面前費盡心思的演戲了。我成全你們，好狗不擋道，我拿完東西就走。我放在衣櫃最裡面那條裙子，我放在衣櫃最裡面那條裙子呢？什麼裙子啊？你明明知道那是我第一件親自設計縫製的裙子。孟姐姐，你說的那個不會是胸口上繡着雲和花朵圖案的裙子？對，就那條裙子，它在哪兒？孟姐姐，你弄疼我了！孟秋云，你給我放開！我問你裙子在哪兒？孟姐姐，我以為那個是保姆王媽的裙子，我幫孫總整理房間的時候不小心扔了。我不知道那個對你很重要。誰讓你沒有經過我的允許就亂翻我東西的？把它扔哪？什麼時候扔的？
孟姐姐，我3天前就扔了，我也是好心帮孙总整理房间，我不知道会让你这么生气的。建议，弄疼你了是不是？没事的，孙总，都是我惹孟姐姐生气，她在惩罚我的，没关系的。不过就是一条破裙子嘛，小心思，別理他。孟秋雨，你瘋了是不是？孙志浩，你明明知道那是我为妈媽設計的第一件也是唯一一件裙子，你明明知道它對我有多重要，不過就是條破裙子嘛，老土死了，只有你自己才把它當做一件寶貝，而且你剛做你媽的時候，你媽就死了，這麼晦氣的東西早該扔了。孫總，你沒事吧？孟姐姐，孫總好歹是你的男人，你一個女人怎麼連自己的男人都打？你還有沒有一點婦德？建議，跟他說那麼多他也不明白，他可不像你這麼懂事又聽話。好，既然裙子沒了，我也沒有待下去的必要，我成全你。孫志浩，從此以後我們橋歸橋，路歸路，老死不相往來。這是你給我的求婚戒指，我現在還給你。孟总，這麼晚找我是有什麼急事嗎？我想你幫我處理一下辭職和股份的事情。好，沒問題。孫志浩，我和你8年的感情是時候結束。這場噩夢終於要到頭。這是孟總嗎？變化也太大了。是啊，沒想到孟總竟然有這麼美的一面啊！孟總的身材也太好了吧，身材高挑，曲線撩人，孫總也太有福氣了。孫總，對不起啊，我不想你因為我的事情和孟姐姐鬧不愉快。還是你懂事啊，不像那個臭女人，嫉妒心那麼重。幸好沒跟他結婚，不然老子會後悔一輩子。孫總，王總和陳總馬上就要到公司了，今天的新品發布會議很重要，孟總還不在公司，給他發消息也沒回。瑩瑩姐，你幹嘛跟孫總發脾氣啊？不過孟姐姐也確實太不知輕重了，這個時間也應該以公司大局為重。是啊，這個臭女根本就沒把公司放在眼裡，我還真就不信了，難道公司離開她還真就不行了嗎？但王總、陳總想投資的新品是孟總設計的。行，我這就給他打電話，行了吧？這個臭女人嫉妒心重也就算了，還拿公司的前途開玩笑。等發布會結束之後，看我怎麼教訓他。不用等發布會結束了，還是要來公司啊？給你查解就開始登名的上臉了是吧？還有，別以為模仿結衣，我就會開始對你溫柔，做夢。孫總，2位老總已經到會議室，我們先去談投資的事情吧。你就這麼來的？筆記本呢？群裡發的資料你看了嗎？還有，你是這次的主要負責人，如果拉不到投資，公司的資金就會出現問題。這筆資金對於公司來說是非常重要的，絕不能出現任何差錯。什麼資料？孟姐姐，對不起啊，我忘了把你拉進群裡，你不會怪我吧？我當然不會怪你，因為我是來辭職的。這是辭職報告，你可以簽字了。這是辭職報告，你可以簽字了。辭職？知道公司什麼情況嗎？竟然敢辭職！孟姐姐，你不會是因為昨天晚上的事情還在生氣？現在公司這麼關鍵的時刻，你就別再鬧了。你拿這種事情威脅孫總，孫總只會更加討厭你的。孟秋雨，能不能別這麼小氣？不就是和你吵個架嗎？至於辭職嗎？還有，
我從來就沒有奢求過你像杰伊這樣溫柔懂事，能不能別落井下石？我向你道歉總行吧？對不起。你滿意了嗎？孟总，为了公司，你先冷靜下来。是啊，现在公司是生死攸關的時刻，你就算再生武氣，也別拿公司的前途開玩笑。我開什麼玩笑？我是認真的。你是公司的老闆，出了問題由你來解決，和我沒關係。如果你應付不了的話，不是還有10大主播可以幫你嗎？孟秋元，發脾氣也應該有個限度。難道我說的不對嗎？他身為公司主播，不應該對公司產品很熟悉嗎？孫總，陳總和王總是為了孟總設計的新品，所以才選擇投資的，而不是因為公司。如果孟總辭職，恐怕投資也……只要我不同意，你仍然是公司的一員。我現在命令你，跟我去。不好意思啊，我這是辭職報告，不是辭職申請書。就算你不簽字，按照法律規定，30天之後就可以生效的。別以為這樣就可以拿捏我，公司沒有你這個廢物又能怎樣？我還有杰伊呢，你會這就能怎樣？只要杰伊足夠了解新產品，陳總和王總一樣會投資的。孫總，您放心，我對我們的新品也是非常了解的，我也可以做這次發布會議的負責人。走吧，開戲吧。王總，我們等這麼久了，他們怎麼還沒下來？唉。哎呦，孟總，你終於來了！我和王總已經迫不及待的想跟你合作了。是啊，孟總。這位是……王總你好，陳總你好，我是本次會議的負責人。孟總，他是您的助理？當然不是，我跟他不熟。既然跟您不熟，那你也沒資格做這次會議的負責人了。孫總，你什麼意思？啊？隨便糊弄我跟陳總嗎？哎呀，兩位老總，陳總、王總，其實是這樣的，我是本次會議的總負責人，孟姐姐呢只參與了很小的一部分，所以她對很多東西都不是很清楚。哎呀，是呀，兩位老總，石杰乙呢是這次會議的總負責人，他對公司的新產品是十分的了解。是的，我對我們公司的產品非常的有信心，我相信也不會令二位失望的。我也想看看他有多了解。哎，孟總，這邊請。我們公司以往的服裝都賣得非常的好，而本次新品更具有特色，我相信啊，在時尚圈一定能夠掀起一波熱潮。繼續啊！兩位老總是這樣，杰伊是總負責人，但孟秋元是一直跟進着新產品的進度的。這樣，由孟秋元來為二位講講。算了吧，咱們的10大主播不是說了嗎？我對很多東西都不熟悉，讓他自己繼續吧。你不是會議負責人嗎？你不是對新品很有信心嗎？難不成這次發布會的 PPT 不是你做的？這文案一沒了，你就不會說了？是啊，你不是會議的總負責人嗎？你該不會是靠着什麼關係才得到這個職位的吧？孫總，其實後面的內容是孟姐姐故意隱瞞我，沒有告訴我的，你快幫幫我。孟秋元，有必要鬧到這種田地嗎？啊，你竟敢背地裡欺負杰伊！要不是今天會議出了岔子，我還真不知道你欺負他這麼久。他說我欺負他，我就欺負他。他是你媽媽，說什麼你都信。孟秋元，這裡是會議室，不是菜市場，你還嫌不夠丟人嗎？你還知道丟人？我還以為你真的沒臉沒皮。你孫總別生氣，我一定會努力談成這次的投資的。等咱們成功之後，再教訓他也不遲啊。杰伊，只有到關鍵時刻，依賴的人只有你了。王總、陳總，其實並不是我不想講，而是我們本次的新品必須要搭配圖片來呈現。要不這樣，我提議咱們先去吃飯，等電腦恢復了之後，我再給大家講解。我相信這次新品一定能讓你們二位滿意的。是呀，這樣最好。两位老總，今天呢，就當是我們提前的慶功宴啊。
虽然你已经辞職了，但是我可以大发慈悲，讓你跟我們一起去。畢竟到時候我跟姐姨與二位老總商談重要的事情，你可以當狗腿子伺候我們。你身邊呢已經有一個狗腿子了，我就不去了。何況我已經辭職了，就不奉陪了。孟總，你真的已經辭職了嗎？孟總，你要是不去的話，我和王總也不會去的。孟秋雨，你什麼意思？敢給我擺臉色？我給你機會，你不領情也就算了，還要當着兩位老總的面來諷刺我。你故意讓我在他們面前出醜，讓他們不給我們公司投資是吧？我是要你給我機會，你覺得你配？孟姐姐，你別跟蘇總鬧脾氣。現在最重要的是促成陳總和王總兩位老總的投資。聽見沒有？看看石建怡多麼懂事，再看看你，我勸你向他道歉，不然我饒不了你。道歉？憑什麼？就憑她是我以後的老婆，是公司的老板娘，難道她不配嗎？還有，現在給她道歉，不然的話，我就把你手中的股權全部作廢。原來你早就計劃好了這一切，既然你無情，就別怪我不義。陳總、王總，請終止對麥森公司的投資。孟秋雨，你也太把自己當回事了吧？還敢命令兩位老總？你以為你是設計師就可以高人一等嗎？啊！如果沒有公司的支持，你的設計是個屁呀！孟姐姐，你平時對我凶巴巴的也就算了，你怎麼還對兩位老總也這麼凶啊？就是改改你的臭脾氣。你以為兩位老總是為了你才投資我們公司的嗎？對啊，他就是因為我才投資公司的。我看你真是不知天高地厚，說這話也不怕閃了舌頭。孟姐姐，你以為投資那麼隨意啊？人家兩位老總肯定是看上我們公司的綜合實力才選擇我們的，怎麼可能只是因為你？孙總，剛才我確實聽說。你少在那裡道聽途說。孟秋雨，看看姐多麼懂事，再看看你多麼愚蠢。你要是真有本事的話，就讓所有投資商全部撤資。既然你想死，那我就成全。告訴圈內人，從此我跟他勢不兩立，跟他合作就是跟我作对。明白。陈总、王总，你们两个這是什麼意思啊？是啊，兩位老總，你們為什麼要聽他的話呀？他就是個小小的設計師，沒必要給他面子。是嗎？可他們就要聽我這個設計師的話，你能拿我怎麼樣？走開！孟秋雨，你不要太不要臉。我不知道你給兩位老總灌了什麼迷魂藥，但是我告訴你，我遲早會知道你的真實面目。是嗎？那我等着這一天。我知道，你是怕分手之後又回到重新的苦日子是吧？所以就設下陷阱來威脅。但是我告訴你，我是絕不會跟你這種惡毒的女人復合。那我可太求之不理。陳總、王總，我們走。陳總、王總，會議還沒完事呢，別着急走啊！陳總、王總，孫總，你知道今天這個會議對公司有多重要嗎？你竟然為了這個死綠茶，連公司都不在乎了，對吧？既然這樣，我也辭職。妍妍姐，你怎麼可以罵人家？我跟孫總也是在很努力的跟兩位老總溝通啊，都是孟姐姐在挑撥離間。是啊，都是那個賤女人的錯。瑩瑩，咱冷靜一點啊，先別着急辭職啊。孫總，您放心，我一定會努力的談下這次投資的。妍妍姐，你相信我的能力好不好？還是我的姐姐最懂事。等結束之後，我一定會好好教訓那個賤女人。孫總，兩位老總肯定還沒走遠，我們現在下去找他談，肯定還來得及。好，走。孫總，他們在那兒。陳總跟王總怎麼對他那麼恭敬？孟總，請上車。哎呀呀，來，孟總，孟總啊，你真想好離開曼森公司了嗎？是啊，這件事要讓圈內人知道，那他們一定會爭先恐後的過來聘請你的。對呀，孟總，你看我們都這麼說了，要不這樣，你來我們公司，我願意開300萬一個月，外加公司的分紅啊。王總，你太小家子氣了。孟總，你來我們公司，我給你開500萬年薪，外加1成股份。哎呀，孟總，你別選他呀，來我們公司，我願意出600萬。你們別吵了。
那我们先不打擾您了。孟秋云他不就是個小小的設計師嗎？怎麼給他開這麼高的工資呀？不對勁，一定是假的。孫總，難怪剛剛孟姐姐讓你出醜，破壞投資，原來她是早就找好了下家啊，指不定她是帶着公司的資源一起走的，難怪他們給她開那麼高的薪水。對呀，我怎麼沒想到，一定是這樣，不然兩位老總沒必要這麼討好他。好啊，他既然敢這麼做，我一定要找專業律師去告他。我發現你們兩個是真沒腦子啊！你媽說你之後是把這雙連着臍帶一起剪了，要不是孟總，你們這個破公司早就垮了，更別提什麼投資人了。毛雲，你什麼意思啊？你是不是早就知道他要離職，跟兩位老總串通一氣啊？那我明白了，你跟他們是一夥的，故意倒黃我公司的內鬼是不是？夠了！我看你這樣我就犯惡心。你難道不知道孟總是全球頂尖的設計師嗎？他為了成就你的事業，每天辛辛苦苦的設計新品，就連去工作室選料都是親力親為，而你呢，只會享受孟總為公司帶來的收益，屁事都不幹。瑩瑩姐，你怎麼可以這樣說孫總啊？你肯定是被孟姐姐給騙了。你看他現在……還有你這個死綠茶，先把腦漿搖勻了再跟我說話。和你們這種臭魚爛蝦在一起工作，簡直就是浪費我的生命！我不伺候了。我告訴你们，孟總離開後，你們這個破公司一天之內必出大事，離倒閉可就不遠了。王毅，王毅，給我站住！孫總，你看，是陳總和王總的車。孫志浩，你最好盡快把辭職報告給簽了，我不想在法庭上看見這張臭臉。孟秋雲現在翅膀真是越來越硬了啊！我當初真是腦子進水了才跟他在一起，他現在不僅給我擺臉面，而且還不顧及公司的利益，讓兩位老總放棄投資。孫總，對不起，都怪我，我不該惹孟姐姐生氣的。建議，這事跟你沒關係啊，我沒有在怪你，你對公司的付出，我可都是放在眼裡的啊！明明是孟秋雲那個賤人不識好歹。當初要不是我給他機會，讓他進公司，不然他現在怎麼會有現在的成就？天哪，那孟姐姐非但不感謝你，還害你，她怎麼敢的呀？是啊，他就是個徹頭徹尾的白眼狼。不過你放心，我是絕對不會放過他。他跟我分手之後，公司的股權他拿不到一丁點，我要讓他知道，離開我，他什麼都不是。好了好了，孫總，別因為他氣壞了身子，不值得。還是你懂事。不是沒有我的允許，誰讓你擅自闖我的辦公室？滾出去！孫先生您好，我是孟小姐的委託律師，這是她的辭職報告和股權兌現協議，沒問題的話，您可以簽字了。我當初是承諾過，結婚之後會把公司的股權分給他，但是你可別忘了，我們現在還沒結婚，他竟敢妄想要我公司的股權，真是獅子大開口！我是絕對不會簽字的。孟小姐說了，不想給她公司股權也可以，簽了這份合同，你們之前的承諾就不作數了。他還沒那麼不要臉。孟小姐讓我轉告你，善惡到頭終有報。他什麼意思啊？詛咒我，真是可笑！未免也太過幼稚了吧！該遭報應的人是他。孫總，你可不要為了他生氣啊，不然我會心疼的。我知道你心疼我，不過你放心，我也會好好疼愛你的。
孙总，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！出什么事儿了？之前合作的工作室突然取消跟公司的合作，新品无法在约定时间内改制出来。如果无法按时交货的话，那客户会投诉我们的。我不伺候了！我告诉你们，孟总离开后，你们这个破公司1天之内必出大事，离倒闭也就不远了。还真出事，公司真的出事了。莫英当时怎么会那么确定？孙总，到底该怎么办啊？如果客户大规模的退款并投诉的话，那咱们公司会破产的。还要你说吗？你是经理自己想办法，问我干什么？我每个月白给你那么多工资啊！现在这家工作室不合作，那就是再找一家。不是我不想找，只是……钱经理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你不会是故意夸大其词，想要我们孙总给你涨工资吧？一个主播懂什么？少在这煽风点火的。孙总，只有那家工作室才有我们需要的技术，其他工作室根本做不出来啊！孙总，时间紧迫，你赶紧想想办法吧。不是之前跟那家工作室对接的人呢？去找负责人去啊！不是我不想找，只是那负责人已经不在公司了。不是谁啊？把他给我找过来！您不知道吧？就是您的未婚妻孟总呀。什么？孟秋云是負責人？就算他走了又能怎样？那你去公司找个人去对接啊！不行啊，孙总，我们联系过了，人家只愿意和孟总合作，其他人根本不搭理。钱经理，你在说什么啊？孙总，你可别听他胡说八道，人家工作室有钱不挣，放着订单不做，干嘛拒绝？没错，杰一说的对，钱经理，你是不是跟孟秋云那个贱人串通一气，破坏公司项目，让公司破产？你也是内奸！你说什么？是我搞破坏？你们难道不知道那家工作室平常只和超奢大牌合作？如果不是看在孟总的面子上，人家根本不愿意接咱们的订单。钱经理，你开什么玩笑呢？你知不知道孟姐姐到底对公司做了什么？因为她2个老总都取消了对我们的投资，你还帮她说话？孙总，钱经理敢对你这么不敬，我觉得他也没必要留在公司了。闭嘴吧你！你个死白莲花，干什么？还想开除我不成？孙总，钱经理凶我。老钱，给杰一道歉。道歉？老子不干了！公司有你这种没长脑子的老板和死绿茶，迟早倒闭，我们也不会干了。没错，我要辞职，我们都不干了，都不干了。这种破地方根本没必要待下去。走，咱们去投靠孟总。好，好。我告诉你们，如果订单没有及时赶制出来，公司那就玩完。小心老子不给你们发工资！鬼才稀罕你那2个臭钱！兄弟们，咱们走！走！滚！都给老子滚！有多远滚多远！孙总，別為了這種垃圾生氣啊！他們呀，一直都是跟着孟姐姐在做事的，肯定都已經跟他們串通一氣了。是啊，我怎麼沒有想到？說不定他們肯定是故意的，讓公司破產。孫總，你放心，我絕對不會離開你的。再說了，這些垃圾走了也好，省得給公司添堵。咱公司沒人了，再招就是了。都是孟秋雲那個賤人，我一定不會放過他的。不過，現在新的工作室去哪兒找呢？對了，孫總，我記得有一個獲得了許多全球設計獎項的莉莉薩工作室，好像在我們公司附近。我相信他的工作室裡面一定有我們要的技術。真的？當然啦，我們現在去找他合作吧。走。孟總，你別告訴我你就是在這個破舊的工作室設計的新作品，你可是大名鼎鼎的莉莉薩。這裡是我夢想開始的地方，只不過之前都在曼森公司，所以很久沒來了，就有些破敗。而且之前孫志浩也不允許我做自己的事。孫志浩那個王八蛋真是恬不知恥，他享受着你的勞動成果，用你賺的錢去舔那個死綠茶，還把你當成空氣。哎，孟總啊，要不你考慮一下來我們公司，我給你月薪600萬，再加分紅10%。算了，我還有個兒子，今年剛上大學，長得帥氣，關鍵還有8塊腹肌，我介紹你們認識認識。好啊，老陳，你這是想讓我當你兒媳婦？哎，不是，你誤會了，他也是學設計的，我想讓他看你後面，你多提點提點他。是這樣的，老陳，你的心意呢我領了，只不過我還是想要創立自己的公司。確實，你應該創建自己的事業，
畢竟個人能力這麼強，要不是因為孫志浩那個王八蛋耽誤你這麼長時間，甚至你收起了鋒芒，其實啊，沒想到是這個結果，我都替你覺得不值。算了，別提他了，都過去了。對了，最近圈裡啊有個大佬剛回國，他想見你一面。可以啊，你安排吧。真的？那我就不打擾你工作了，有什麼事情你聯繫我啊。我不送了。哎，好。谢姨，你確定這就是莉莉莎的工作室？這環境也太破了吧！孫總，您放心，絕對沒錯。而且他是全球頂尖的設計師，一定能幫我們解決公司現在的問題的。那就行。哎，聽說設計師脾性仙奇古怪，咱們可不能搞歧視啊！哎，孫總，就是那家。进。孟秀云，你怎么在這兒？莉莎呢？孟姐姐，你怎麼會在莉莉莎的工作室裡？關你什麼事啊？哦，我懂了。你這個賤人跟我分手之後，1分錢沒撈着，所以怨恨，還給公司添堵，所以打聽我的行程，故意來到這裡，裝作自己是莉莉莎，來求我復合的，對吧？我知道你跟孫總分手之後心有不滿，但是你也不能影響公司的前途，阻礙我們找莉莉莎呀。孟姐姐，要不這樣吧，我代替孫總跟你道歉，你就不要再妨礙我們了吧。介意，憑什麼給他道歉？孟秀云，你膽子也太大，竟然敢冒充頂級設計師莉莉莎，全行業的人一定不會放過你。還有，別以為我不知道，之前工作室和公司取消合作是因為有了你的授意，我一定會起訴你。喂，好，我知道了，我馬上下來。工作室和你的公司取消合作，跟我一點關係都沒有。對付你還沒必要用這種低級的手段。你們也不用找莉莉莎了，因為我就是，我不會幫你的。讓。至於你說要全行業的人跟我作對，那就看你有沒有這個本事了。他就是莉莉莎？不可能！孫總，你可千萬不要被他給騙了。他如果真的是莉莉莎的話，那我們早就該知道了呀。他呀，估計就是對你放心不下，所以才故意設了這個局，目的就是為了能讓你挽回他。他為了跟我復合，還真是費盡心思，狐假虎威這套都用上了，還真當老子是3歲小孩啊！那我們現在應該怎麼做？去哪兒找莉莉莎？孫總，你別着急，我一定會再找人好好查查的。好。孟總，這位就是江總。學姐，好久不見。原來是你。你們認識啊？當然，我們孟學姐可是我當時大學裡的校花，成績又好，人又漂亮，而且啊，還是當時很多人心目中的白月光呢。是嗎？這真是緣分吶。是啊，只是可惜。孟學姐當時眼裡只有孫志浩，根本看不到其他人。好了，不說這些，我今天找學姐來呢，是聽說學姐要創立自己的品牌，我相信你的能力，想給你投資。你準備投多少？50億。什麼？50億啊！真不愧是江公子啊，毫無人性啊！是這樣的，我雖然想創立自己的品牌，但是我不能要你錢。為什麼？難道你害怕我會像孫志浩那樣對你？你放心，只要公司成立，我只佔40%股份，剩下60%全部歸你。但是……好了，沒有但是。學姐，你就答應我嘛。其實不瞞你說，我也想闖出一番名堂，省得我爹啊天天說我不務正業。那好吧，我答應你，我一定會完成你的願望，還有我的夢想。多謝學姐抬愛啊！對了，明天呢，我家有個宴會，到時候你開我的車來。哎，你家宴會，我去幹嘛？哎，學姐啊，你還真是不解風情啊。什麼？沒什麼，畢竟我們現在是盟友嘛，剛好可以趁着宴會
你可以向大家展示一下你之前的设计。而且呢，以后我们是要和很多人合作的，你也需要多露个面。好，我一定会准时参加。恭喜孟总重新起步，这江公子啊，可比孙志浩强多了。不，这还不够。学姐，难道50亿的天使投資還滿足不了你？那倒不是，而是我要把曾經屬於我的一切全都……太好了，孫總，有莉莉薩的消息了。什麼消息？我聽說明晚他會去參加江家的晚宴，我托人搞的關係，讓咱倆也能進入到晚宴。太好了，我們一定要談下跟他的合作。江家果然非同凡響啊！一個家宴，竟然來了這麼多豪門巨擘啊！是啊，孫總。我聽說那位剛回國的江小公子也會前來，而且他今天還請了一位重量級的合作夥伴。今天呀，這準備的所有一切都是為了迎接那個合作夥伴的。那咱們可得跟這個江少的合作夥伴搭上關係，咱們公司好事你得更上一層樓啊！這爺多虧了你，不然咱們公司可就遭殃了。不像孟秋雲那個壞女人，只知道給我添堵。孫總，這都是我該做的。只要能讓你開心，做什麼都是值得的。哼，那個就是江小公子最愛開的那輛豪車。那咱們得趁這個機會過去認識。孟秋雲，怎麼會是他？是啊，孟姐姐怎麼會從江小公子的專屬座駕上下來？他不會是不想跟我分手，故意搞來輛假豪車來唬我，想讓我求他復合呢吧？是啊，孫總，我聽說這輛豪車全球只有2輛，而且都在富豪手裡面，孟姐姐她不可能有的。那咱們可不能讓他進去搗亂。走，站住！孟秋雲，我們已經分手了，能不能別再死皮賴臉的跟着我？我死皮賴臉跟着你？天還沒黑呢，開始做夢了。你不過就是想讓我後悔而已，還特意搞輛假車，未免也太過愚蠢了吧？孟姐姐，孫總已經不喜歡你了，你作為女人，難道也不顧及自己的名聲嗎？名聲？我還是第一天聽到你這麼在乎名聲。我今天不找你們，讓開。孟秋雲，誰給你的膽子敢用這種語氣跟我說話？你如果不是來找我復合的，那還能來這幹什麼？哼，你現在不過就是無業遊民而已，還想參加江家宴會，你配嗎？孟姐姐，我知道你要面子，但是你也得分一下場合啊。你看，今天這來的都是達官貴人，就連我和孫總也是好不容易才搞到機會進來的。然後呢？你都已經離開曼森集團了，現在也沒有職業，來參加商業宴會幹嘛呀？丟孫總的臉嗎？聽見姐姨說的話了嗎？現在趕緊給我滾，不然我可就叫保安了。孫志浩，我告訴你，今天不但沒人敢趕我出去，反而有人專門畢恭畢敬的請我進去。現在就開始做白日夢了。孟總，公子讓我來接你。不是接誰？接他？和你有什麼關係？請問你家公子是誰？江家小公子江子軒。別跟他廢話了，我們進去。行。這怎麼可能？他就是個廢物，怎麼可能會認識江家小公子？啊，我知道事情來龍去脈了。說說看。你還記得我們上一次去莉莉薩的工作室看見了他？他呀就是假扮莉莉薩，然後欺騙了江小公子。原來如此，他還真是膽大妄為啊！孫總，這對我們來說是個好機會，我們可以把這件事情告訴江家，立個大功。對呀，這樣一來，咱們不僅能讓那個壞女人嚴刑畢露，或許還能搭上江家這條線，讓公司原地起飛呀！那我們現在趕緊進去。走。
恭喜你啊，孟总，終於成功創建了自己的品牌。是啊，孟總，以後啊，可不能忘了我跟老陳啊。两位放心，我當然不會忘記你們的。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孫總，你看，他和陳總、王總在一起。走，咱們去揭穿他。孟秋雲，你真是好大的膽子呀！連江家小公子都敢欺騙，幸虧我來得及時，才沒讓你欺騙下去。孟姐姐，我和孫總也是為你着想，你趁事情還沒有釀成大禍之前，你趕緊收手吧，不然回頭被江家小公子知道了，他一定不會放過你的。你們兩個瘋了嗎？竟然敢碰孟總！你們的腦子是擺設嗎？王總，孫志浩，這裡是江家宴會，容不得你撒野。我最後再給你一次機會，如果你……孟秋雲，還在這夠裝！大家給我看好了，他從頭到尾都是個騙子，還妄想欺騙江家。哎呦，你看這是怎麼回事？是個騙子啊！這到底是怎麼回事？孟姐姐，事已至此了，你還是趕緊承認錯誤，接受懲罰吧。放手！我讓你們放手！我凭什麼听你的？你誰啊你？小哥哥，他就是一個騙子，他還假扮莉莉薩，企圖欺騙江家小公子呢。沒錯，如果讓這個騙子跑了的話，江家小公子要是怪罪下來，你擔當得起嗎？你們是說他冒充莉莉薩，我會不清楚？哼，他騙的人是江家小公子，又不是你，跟你有什麼關係？是嗎？孫志浩，我今天才發現，你不光人壞，而且還蠢，愚蠢至極。站在你面前的就是江家的公子江子軒。你沒事吧？原來您就是江公子啊！江家小公子，孟姐姐她真的是騙子。她跟孫總分手以後，企圖挽回孫總，不僅給公司做局，還去工作室冒充頂級設計師莉莉薩。江家小公子，你可一定要擦亮眼睛了。對，江公子，千萬別被他給騙了。那孟秋雲就是個壞女人，為了挽回我，什麼事她都能做出來。所以說，你是孟秋雲的前任？哎，是。總聽孟總說你腦子不好使，真是百聞不如一見，你根本就是沒腦子。江公子，我這是替您分憂，您怎麼還罵我？我早就想罵你了。你當初和孟秋雲在一起，是你8輩子修來的福分，可你不但不珍視她，還和這樣的綠茶在一起。啊，你對，好。既然你覺得秋雲在冒充莉莉薩，那我就讓你好好看看孟總真正的實力。孟總，和大家介紹一下你新創建的品牌吧。好，各位，借着江家晚宴，給大家展示一下我的新一季新品，希望你們喜歡。這個設計真的是呀，不愧是獲得各種國際大獎的莉莉薩，這些禮服啊，簡直太華麗了，簡直秒殺市面上的各種高奢品牌啊！是啊，這簡直比高奢的品牌更華麗。我相信他的品牌啊，一定會在最短的時間內受到各大明星的青睞。這怎麼可能？這怎麼可能是真的莉莉薩？既然你不知道，那今天就為你的無知付出代價吧。你個壞女人！不是你誰啊你？個壞女人！終於找到你了！壞女人，你騙了我500萬，害我家破人亡，甚至同時和10幾個大哥交往，還把梅毒傳染給老子。你就是個生化武器！老子今天找來，就是找你算賬的。哎呦，是梅毒啊！這說的真的假的？我不是的，你別血口噴人！血口噴人！我把所有的證據都留下來了。今天你插車難逃。大家看啊，她以前就是個陪酒女，花言巧語騙了老子錢，還傳染給老子一身的病。哎呦，還有這個！哎呦，要不說人不可貌相，真的嗎？好啊，你個騙子！你敢騙我！你不是說你第一次嗎？不是的，你听我解釋。
最討厭被人騙了。壞女人，你以為當初那些證據沒法讓你坐牢，我就真拿你沒辦法？你不敢！按你所賜，我現在是個亡命徒了。上天給了我復仇的機會，這次我絕對不可能放過你！放開我！我要殺了他！放開！云云，我突然想明白了，原来從頭到尾都是我的錯。我們和好好不好？都是世界一那個壞女人她騙我。我現在想清楚了，能不能再給我一次機會？我發誓，我再不像之前那麼對你了。閉嘴！我現在听到你的声音都觉得惡心。不，我不会。我求你，我求你，看在我们之前感情的份上，再帮帮我。如果沒有你，曼斯公司就會破產的。我求求你再給我一次機會，我保證會加倍的對你。認錯了，你只不過是想利用我，幫你解決公司的問題。你哪裡是真的知道錯？不是的，云云，從今往後你說什麼做什麼，我全都聽你的。能不能再……不能！我告訴你，我不會再幫你。孟秋雲，你既然不顧我們這麼多年的感情，你不幫我，不幫公司，公司不僅會破產，還會欠一大筆錢。孫志浩，我警告過你，這一切都是你咎由自取。孟秋雲，孟秋雲，你不能不管我，孟秋雲。孟总，恭喜你，以後就是幸福人生了，我會一直陪着你的。謝謝你，合作愉快。哎，謝謝王總。大家繼續。孙总，不好了，公司破產了。我知道了，讓員工都走吧。好你個壞女人，還敢！孫總，你聽我說，剛剛那個人他就是個瘋子，他已經被警察抓進去了。他說的一切都是假的，你一定要相信我。你給我閉嘴！我再也不會相信你了。孫總，我真的沒有騙你，不過我確實是剛做主播的時候就認識了他，但是他說的那一切我真的沒有做。不信，你可以去問我之前的那些工會，反正已經拿錢打點好了工會的人，我絕對不能再失去這個邀請書。真的？當然是真的，不然為什麼警察只抓他，不抓我呢？孫總，我不可能騙你的，我絕對不可能欺騙你的。無論發生了什麼，我都會跟你在一起的。到頭來，最關心我的人還是你啊。孫總，員工們都走了，我也走了。他這什麼意思啊？公司破產了，員工都走了。什麼？破產了？不過幸好還有你，接下來你可要陪我一起過苦日子了。你想讓我陪你吃苦？你以為我跟孟秋雨一樣傻嗎？做夢吧！還以為你真有點能耐，沒想到你離了孟秋雨，你真的活不了啊！分手吧。你不行，一定還有挽救的餘地。孟秋雲之前那麼愛我，不可能那麼輕易放得下。您撥打的電話無法接通。好啊。對了，還有一個辦法，他一定會接電話。雨月，你給媽媽設計的那條裙子，我找到了。哼，這麼快就來電話了，孟秋雲的孟秋。辛苦了，忙到這麼晚，宴會才結束。不辛苦，為了公司嘛，還要感謝江總陪我一起應酬。哪兒的話呀？怎麼了？
這是我的設計處女作，对我來說有着非凡的意義。孙志浩，你什麼意思？石级當初騙你的那條裙子還在家裡，你想要的話就回家拿。我憑什麼相信你？隨便你信不信，你不要的话，今晚過後我就把它扔了。我送你回去吧，你拿完东西之後，我再順便送你回家。那好吧，謝謝你啊。孫志浩，你在哪兒？我沒空跟你捉迷藏。裙子在哪？哼，我就知道你会过來找我。裙子給我，我不想看這些浪費時間的把戲。我知道你還恨我，云云，我錯了。只要你願意跟我復合，我會願意為你付出所有的錢來支持你。你自己都自顧不暇，拿什麼支持我？我抵押了所有的房產，公司欠的錢我已經都還清楚了，所以你不用擔心跟我和好之後會過苦日子。我知道你是個念舊的人，我們倆在一起這麼多年，你未免太高看自己了吧？你口口聲聲說要支持我的事業，其實只不過是想利用我陪你東山再起嘛。孫志浩，你還記得當年是你求助我放棄自己的夢想陪你開公司的，是我替你組建公司的核心團隊，也是我親自陪你去談工作室的合約。現在你用這些錢來支持我，你覺得我還會被你騙嗎？是，當初我開公司你確實付出了很多，可那個時候我們已經在一起8年了，馬上就要結婚了。再說了，你現在已經是個二手貨，沒有人會要像你這樣的二手貨的。孫志浩，我們已經分手了，別動手動腳。月月，別逞強了，我知道你是愛我的。孫志浩，你放開我！怎麼過去這麼久了還沒出來？怎麼不接電話？難不成？你放開我！孫志浩，你趕緊從我身上起來，你這樣是犯法的。都到這個地步了，還在這給我裝純呢？啊！我們之前早就睡過了，你全身上下都是我的印記，你永遠都是我的。孫志浩，你瘋了！看來你早就知道我已經厭倦一味順從的你了，現在開始跟我玩欲拒還迎了，是不是？原來你的心裡一直都有我呀，不然為什麼會投我組號呢？繼續啊！我還是喜歡現在的你，要是不掙扎，我可就直入主題了。孫志浩，住手！孫志浩，住手！來，我看看你怎麼會在這兒？原來你們早就有一腿了，是不是？怪不得你要跟我分手，原來你早就找好了下家，是不是？孫志浩，你真讓我覺得可惜。你先去車上等我，我馬上過來。孟秋雲，這一拳是替秋雲打的，這一拳是我想打你，從來沒見過像你這麼惡心的男人。好，孟秋雲，你敢找到人打我？你这回沒有你不行了是吧？西北，去會所等我。来，浩哥，今晚咱倆不醉不歸，幹！浩哥，一個女人而已，世界上女人多的是嘛？啊，你說的對，來，哥，我就知道你肯定在這兒。
男的，你怎么来了？哼，你每次玩都不带我。哎，浩哥，你还记得我吗？记得，你不是之前经常跟我在何阿北身后那个小屁孩吗？哎呀，我早就不是小屁孩了，我都已经是大人了。浩哥，我看你好像不太开心，别喝酒了，我陪你唱歌吧，唱歌就开心了。算了。好吧。嘿。我怎么忘不掉的？我这是怎么了？你不要过来！你不要过来！你不要过来！孟秋月，你的一切都是我的！还有什么？我害怕你会熬夜，所以特地给你带了夜宵。谢谢江总，请进。来的正好，我正好呢有几个方案给你看一下。你看啊，这是我新设计的新衣服，你看一下用什么布料比较合适。学姐，你没事吧？怎么黑眼圈这么重？你是不是最近没有休息好啊？啊，我没事儿，最近确實有些焦慮，害怕歷史會重演嘛。不過正是因為這樣，我才要更加努力發展我們的公司。你呀，好，我會陪着你的。來看一下，這幾個我設計的是用這個大裙擺，然後加上這個帽子的話，會更顯示這個人的一個精氣神。包括這個衣服的一個腰盤底的話，還有這個裙擺。王媽，哎，怎麼了，少爺？小米打怪粥呢？啊，你不知道我喝完酒第二天早上要喝它嗎？您說的是孟小姐之前熬的養胃粥嗎？不然呢？我做不了，您不清楚，那粥要熬好長時間的，我又不是住家保姆，我做不了。之前孟小姐都是凌晨4點進廚房，要熬好幾個小時呢。都是她熬的。而且這麼費功夫，這些事兒您不知道嗎？孟小姐，我嗎？我昨晚凌晨走的時候，您還在公司，怎麼這麼早就來做飯了？這不是最近志浩總是喝酒嗎？他老是胃疼，所以我親自看着火候才安心。哦，您忙吧。哎。志浩，你醒了，這是我給你煮的粥。怎麼又是粥啊？喝膩了。少爺，你還有事兒嗎？滾吧。哎，等等。少爺，把孟秋月所有的東西都給我扔出去。是，少爺。少爺。這個也是孟小姐的東西，也一起扔了嗎？你是聽不懂全扔是什麼意思嗎？哦，等等啊，拿給我。2015年10月23日
今天是我和志浩的戀愛1周年紀念日。雖然我們前2天剛吵了架，但是我知道他還是愛我的。我特地給他買了新的皮帶。圆圆，这是我們過的第1個紀念日，謝謝你送我的東西，我非常喜歡。你喜歡就好。2021年8月20日，這是我和志浩在一起的第7年。他的皮帶鏽了，我親手設計並且做了一條，我希望他能喜歡。志浩，今天是我們第7個紀念日，這是我送給你的禮物。連大牌都不是，你想讓我丟人嗎？我原来他这么爱你。小北，马上给我查孟秋云现在。云云，云云，之前是我不对，我现在知道错了，我希望你给我一次机会。浩哥，哼，真巧，在这儿都能碰到你，我们还真是有缘分。孙志浩，这就是你認錯的態度嗎？帶着另外一個女人過來挑釁我。云云，不是這樣的，你聽我說。你閉嘴，我不想。他又來糾纏你。還好你來了，要不然呀，還不知道他會對我做什麼下流的事情。我們走吧。孫志浩，不希望再看到你出現在秋雲的眼前，要不然就不止1、2拳這麼簡單。我們走。孟秋雲，孟秋雲！哎，浩哥，你來幹什麼？哎呀，我聽我哥說你來追回嫂子，我就想看看到底是什麼樣的女人能把你迷得神魂顛倒的。現在看來也不怎麼樣嘛。她好不好，還不用你來評價。啊！不好意思啊，剛才情況緊急，就挽了一下你胳膊。不用這麼客氣，能幫到你啊，我就已經很開心了。你好，帥哥，明天要不要帶你漂亮的女朋友來我們店裡拍情侶照？情侶有活動，很划算的。哦，你誤會了，我不是他。行，我們會考慮的。好的。他好像誤會我們的關係。如果不是誤會呢？孟秋雲，我喜歡你。我現在不着急你的答案，我只是想告訴你，我會一直陪着你。我還有事兒，先走了。云云，孫志浩，我說的還不夠清楚嗎？你怎麼陰魂不散？云云，我知道你還在生我的氣，能不能給我一次機會？我一定會改正的，請你相信我。我把我手機裡面所有異性全部給刪掉了，只留下你。再給我一次機會。云云，當初石姐也把我給騙了，我們已經分開了。你再給我一次機會，我們重新在一起。不能，我不會原諒你，更不會給你任何機會。我們都是成年人，總要為自己的行為負責任。孟秋雲，我也是個男人，而且還是那麼大公司的老闆，身邊有幾個小姑娘勾引我也很正常。我承認是我當初對不起你，可我現在已經改了，你還想讓我怎樣？你是不是想讓我死了你才能原諒我？我發現你這個人還挺會為自己的行為開脫的，但我告訴你，蒼蠅不叮無縫的蛋，如果你自己能夠堅守底線的話，就沒人能夠突破。說白了，是你自己行為不檢點，少往別人身上潑髒水。你怎麼變了這麼多？你一定跟江子軒在一起了是不是？如果我告訴他我們倆在一起8年，你的第一次也給了我，你覺得他還會接受你真惡心！不是所有人都像你一樣用下半身思考問題。孫志浩，你能說出這種混賬話，也怪不得你會覺得我是因為江子軒才跟你分手。但你忘了嗎？當初是你怕我分到公司股份，巴不得和我早點分開。如果我現在
只是一个沒有任何能力幫不了你的女人，你會挽留我嗎？我警告你，你再糾纏我就報警。孟秋雲，你不用威脅我，只要是我想得到的，還從來沒有得不到的。以前是我的，以後還是我的。我告訴你，如果你敢跟江子軒上床，我饶不了你們倆。喂，馬上派人24小時跟着孟秋雲，我要知道他所有的行蹤，還有他跟誰在一起，幹了什麼，做了什麼，都告訴我。學姐，我聽說孫志浩那個畜生竟然派人跟蹤你，你沒事吧？沒事兒，他不敢做這麼過分，只是說派幾個人圍住而已。那你要不要去外邊躲躲？我正好知道個度假酒店還不錯。好，我聽你的。孙总，我們看到孟小姐掂着行李從家裡出來，好像要外出酒店入住。去酒店？難不成他要和江子軒開房？跟着他，馬上把位置發給我。你好，我幫你入住。好的。這裡是100萬，我要讓一個人離開酒店。好的，當然沒問題。你想讓誰離開？江子軒。你哪來這麼多錢？我把我現在的房產也給抵押了，無論多少錢，我一定要把你給追回來。神經病！孟秀雲，我們倆在一起這麼多年，我很了解你，你很念舊，你絕對不會輕易把我給忘了。而且這麼多天我已經找人打聽了，你跟江子軒只是合作夥伴，他不是你的男朋友，你只是用他來氣我而已。所以，跟我走，能接受你的男人只有我。你未免想太多了。還有，江總有沒有跟我在一起，跟你沒關係。還不趕快去辦？錢還想不想要了你？該滾的是你。保安，前台有人鬧事，快把他轟走。不是你什麼態度啊？敢這麼跟我說話？因為錢在這裡沒有任何作用。況且。你帶的錢未免也太少了點。江子軒，你果然來了。還有，我告訴你，我是絕不會允許你跟雲去開房。你敢打我？孫志浩，我警告過你，你要是再敢騷擾秋雨，就不止2拳這麼簡單。他在這裡擋人，還不趕快把他趕走？只要把他趕走，錢全是你的。江總，你認識他？當然，因為這裡是江總的產業。孫志浩，我現在給你一個選擇。這些天你忙着派人跟蹤學姐的時候，我也派人去你公司核算了賬目。我發現你不僅偷稅漏稅，甚至還挪用公司公款去做資金盤。如果我把這些證據交給警察，至少20年起步。現在如果你選擇從學姐面前消失的話，我可以不把這些證據上交，你不用進去。這樣你還能體面的生活，怎麼樣？你敢威脅我？老子已經失去了一切，絕不能再失去雲雲。我告訴你，除了我，沒人能動得了他。孫志浩，我不是你的物品，我有我自己的人生。你快走吧，你再不走，你的人生也要完蛋。雲雲，你擔心我，我就知道你是愛我的。江總，將這些資料上交吧，我不想看到他。5分鐘內，警察就會到，至少20年，他不會再騷擾你了。你們真有這麼絕嗎？啊，雲雲，我是你第一個男人，你為什麼要這麼對我？人總要為自己的錯誤付出代價，這是你罪應的。既然如此，我得到你，誰也別想得到你。你沒事吧？沒事。孫志浩，你現在又多了一個罪名，殺人未遂，你這輩子都別想再從監獄出來了。來人，送到附近的警局。江子軒，你不能耗死江子軒！江子軒，你受傷了，我帶你去醫院。
学姐，你能帮我打开吗？我的手。先去医院，受伤了。孟秋云，我喜欢你，做我的女人好吗？先去医院。我不，除非你答应我。好，不答应你还不行吗？真的答应了。等你伤好了，我再好好教育你。好，我们这辈子很长，以后就多多指教了。